因为我的妈妈、我的母，经过听经闻法了后呢，变哪慈悲，未执着，啊，变个足有智慧的千变万化，吼、哦，未固执，这就是普文品甲咱家的德行。那恁如何查某的呢？在修观音法门的当中，以诸感、以妙音来予翁甲囝经过咱这家庭变清净的净土。我相信这是咱在佛法内底甲咱在家居士所点的正法。所以年底呢已经到啊，诸位菩萨啊，50岁以上的请举手，请放下。咱这50岁的人吼，拢经过农业社会，经过工业社会，还有就是生化科技的社会跟本意科技的社会。那在这个的过程，咱曾经为着要咱的囝，无同咱做辛苦。所以呢，咱会足自由的，把咱想的物件拢欠无囝，把咱辛苦的寄望拢无囝，希望囝比咱较优秀，比咱较出色，对不对？吼、哦，可是咱来看哦，看到咱的下代30几岁这囡仔，好像含咱差足远的，未堪得波头天讲一下吼，都戆的唔知影人啊，软海海。迄、那个修的成效你都不够，哇！这10年来，咱地觉得啊，不是咱囝个安尼，别人个囝嘛安尼，吼、哦，好像逐个来咧爬拢安尼，抗压力都不够。外表看足坚定的，头头是道，叫伊做呢，拢有头无尾，做袂落稳啦。啊，做袂落不要紧，讲个准理由啦，你嘛讲输伊啦，在说的。咱这50岁知天命的人，唔知有种个知觉无吼？有种感觉会拍脯啊！其实一直徛伫社会第一线，拢是伫限定内底修道，伫众生的心上内底合法，在每一个一面内内底修行，我深深体证。这种不可思议的现象，所以咱今日要讲的这个故事内底，叫恁看，就是因为时间太宝贵，去照安尼念讲袂符合，恁家己看内底重点。加上我今日所讲的妙法，咱等下呢，我们的师父呢，他所要讲的这个法轮相互印心，印心，我相信恁今日在家就不会浪费时间哈。那今日要讲啥？讲咱这50几岁的人，人讲50知天命，咱还佫为着咱囝，互咱操心，爱为孙啊开始来拍拼。咱教囝讲一句，甲咱应三句。你有比咱较咱公司，他佮比咱较好嘛？但是一个50几岁的人，若孙佮骗袂落运吼，毋是孙仔歹骗哦，是你功夫无在手。这50几岁一个遮大呐，人生经过酸咸苦涩。佮亲近佛理，捌佛法，既然孙仔后裔袂得闻，哦，你的方法不如法，毋是你含慢哦，是因你功夫无在手，你法无自如运用，比较较稀薄运用。举一个例子哈，早上5点半，我的山顶有一个，今年是国小3年级的小朋友，伫顶悬吼咧读书嘛。我看你写作业，我愣了一下呢。这阵查眉作业写无了，领导爸爸妈妈做事业无落甲管的。去读册吼，老师也无发你。你读册了，人家考试拢100分，上少88分呢。老师嘛无伊批条，从来无咧写作业，听过就捌。啊，考试考起来，你敢问袂起哩啊？做领导嘛无发你。啊，拄好我山脚吼，一间国校无教学生要关门，学生来拜托我。所以我尽量去找一挂家长吼，囡仔带来山顶安顿，啊去山脚吼读书。然后这个囡仔爸爸妈妈做事业，伊嘛是讲嗯安尼好啦。所以我派3个出家师咧甲顾，一个呢顾伊三顿食饭新笑，一个顾伊读册吼，即规矩有诶无？读册作业，
那么一个呢，平常督导伊呢，要热心公益，爱修行啊。哎，一定是查未做诶，写无了，所以人咧头早咧甲发。过去甲看啦，写个物件是坐安尼，歪歪翘翘。但是呢，我甲伊讲太认是周王诶故事，欢迎大家听了。我感觉以后看到伊写字，坐甲足精致。吼、哦，我看你写字，我甲看你写啥物，你写数学啦，吼、哦。十个一要怎么写？叫做十分之一啦。十个哈、哦，两个十要安怎写？边管啦，得写十分之二。那迄个二呢，下底迄通口通无解好。迄、那个十十分之一，十个圆弧较细了。啊，小贝贝，你过来，你看这标准的哦。你的实体十分之一，你看哦，这零哈、哦，跟三十分之一这零大概平等了无？叫你这二十分之二。哎，十分之二在十列，伊可能比人较细了吧？你看啦，安尼，哦，你写字真好水，啊，改字写了，感觉无够改水。啊，你若改一个生字空，哦，足紧的，紧去，即落快紧去接起来，要写。我嗯，你写了都比较较好。啊，过你二吼，迄、那个尾也拖了无改标准，那老师无我目镜吼，会看做七，哎、啊，两扣一分呀，哦，过去个，吼、哦，个副副会写。写写拢无标准，讲来来看书吼，只要你看到你做参考哈，我来甲扶起来，我甲加倍讲，哇，我老了呢，啊，这么早你这么用功吼，我好感动呢，啊，我也没有戴眼镜，擦不干净怎么办？其实我调工的啦，我帮你擦，帮你擦，哼、嗯，这个这个，哦，你好厉害哦，擦得好干净哦，你是不是读书做用功的呀、啊？我就袂翘起来呢，这个人一点进步足济，啊，无你看安尼吼。这个真好写，你过来拢无同款，哇、哦！这款这个真好写，我来，你看我怎么写，我写给他看。你看安尼吼，比你写较淡淡，哦好。安尼来去吼，这是五十岁的你啊，你老师讲你作弊怎么办？你可以我擦掉，我重写，或者擦掉，来点下。站在各位妈妈，为什么讲这个例子？这叫祖庙家境，不是介绍物件。是伫家己当中有伊个心，或者心有妙觉，启发伊个智慧，伊觉醒。咱今仔学到若无觉醒，你学啥只安尼做，你安怎做就感觉怪怪。人甲你教是人个经验，你毋好听，听吼你做无够听无啦。你做袂甲人做个无同，讲你嘛无一定会接受，爱去累，哎。人做过讲的，甲我做过说白的，我听人家对照，对一头我比较优秀，哦，我比较好。我吼啊去做较好，伊看到我的是，所以台下恁在讲哦，不表示你台下较人比台下人较含慢哦。有一天台下恁人看到我，阿妈妈甲我学了，伊然后就点我相信我，我才附他的话。何叔因为我，何叔更加优秀，因为我袂当放家庭啊。那水晶放啊，伊烟花富贵，把身口意呢，全部供养众生，供养佛菩萨的。这个书拿最面那一个，所以等咱我出钱的时，唔是我计有功德。嘿，我到底足有钱的，无钱我要怎出钱？我无可能今仔赚十万来捐十万吧？我今仔赚十万上济呢，我嘛捐五万块，留五万块，对唔对？所以我今仔留五万块是好舒服。把我拿这五万块去广结善缘，积我的福德，自作自得。相信有一天呢，会应化因缘，我能赚到五十万嘛，不一定啊。因为我拿这钱来供养三宝，是发自内心，取之众生，用之众生，是有这个因缘。我相信这个师父，我相信这个团队所做的一切，是我想要去做，但我没有办法去做的。是我的委托师父来带我去尽一份心，那我就安心做我的事业。是等到你布施，无为着你，嘛无为着功，不是为功利来布施，而是发自内心一个成就。我想这个功德力是不可思议的，这个